不烫面、不醒面、不揉面，1分钟就能学会做好吃的椒盐葱花油饼，层次多，柔软又好吃，凉了也不发硬。准备300克面粉，加上3克高活性的酵母，3克盐，加上温水175毫升。和好之后再加上一点葱花，不需要醒面，揉光之后分成4个小剂子。调油酥就是1勺面粉、半勺椒盐、2勺油，搅拌均匀成这种酸奶状就可以。给大家推荐一款这个椒盐，特别好吃，里面10来种大料配置好的。平时咱们做个椒盐虾、椒盐排骨、椒盐鸡翅，各种饼调油酥都不用放盐了，非常好吃。像视频中这样操作，擀成一个长方形的面片，抹上油酥，撒上面粉，直接卷起来，两头给它捏严，防止漏油酥。最后做成一个像枕头这样的形状。全部做好之后，两边同时擀，撒一点薄薄的干面粉，做成这种长方形的面片。电饼锅里提前预热，喷上油，再把饼放进来。饼放进来之后，上面也要喷上一层油，盖上盖子，中小火慢煎。这个饼是发面的，特别好熟。翻过来，底部再喷上一层薄油，两边煎至鼓起来，金黄色就熟了。尤其里面这个椒盐，每一层都特别香，层次也是非常多的，凉了也不会发硬。